清晨5点多，骑机车到明德站，人生第一次搭捷运首班车，第一次看到捷运站尚未开门前，就有一些人在等着的景象。到了红线尽头的淡水下车，走一小段路要再转巴士。在这里搭车到三芝，到了三芝下车，开始徒步第3天。三生步道全长大约2公里，路面以安山岩铺设而成，步道两旁还种植了8重樱和吉野樱。水考民主宫王沟，乡野俱乐部原建筑已被拆除。三芝第一公墓，长角96，石门为台湾本岛位置最北端的3级行政区。白沙湾以白溪细沙闻名，在日据时代即是北台湾著名的海水浴场，有台湾镰仓的美誉。海湾新城因东北季风侵蚀，交通不便，大部分居民陆续搬离。当地居民称之为比尾鼻或比尾头，日据时代才将它此地改称为灵山鼻。富贵角属于缓斜的夹角地形，海拔高度约33公尺，设有富贵角步道，沿着海甲海岸，可欣赏夹角海岸风光，沿途平缓好走。富贵角的海岸散落着大小嶙峋的峰石，属于礁岩地形。富基渔港由西班牙建筑师Vicente Guaras所设计，鱼市场的屋顶有如一座座拉丁帽，是从台湾火山石几何形体得到灵感，由不等腰三角形底上方堆叠菱形的岩石
几何演绎出来，也运用特殊结构来抵挡日照，即由自然空气排气法来降温，维持海产鲜度，并且让鱼市和餐厅、商店室内通风流畅。富贵角位于台湾最北端的突出海岬，地名源自18世纪有位荷兰人法伦泰在其著作《行者印度志》中，将富贵角记为 Hawk， 意思是指海岬。后来用 Hawk 的闽南语音译，称此地为富基角。日据时期更名为富贵角。早期住在此地的平埔族人，则称此地为打滨或打边，意为海岬之意。富贵角灯塔是日本领有台湾之后所建设的第一座灯塔。明治29年1896 4月兴工，次年2月完工，塔身为八角形铁造，外漆黑白色，平行相间条纹。2次大战期间，富贵角灯塔遭盟军轰炸受损，塔身因应战争时期缺乏维修而逐渐锈蚀。战后，政府暂时以钢架塔代替原有灯塔。民国51年1962改建为八角形混凝土塔，仍漆原有的黑白色平行相间条纹。富贵角灯塔高14.3公尺，照射远及19海里。我的早餐。台湾最北端的富贵角灯塔隶属于财政部关税总局管辖。台湾的灯塔由财政部的海关来管理，这是全世界的特例，看似有点突兀，却是从清朝同治时期流传下来的制度。老梅石槽位于台北县石门乡老梅村的海岸，大约在富贵岬角东南侧约1公里处。老梅溪发源自竹子山，向北流经老梅村入海。由于受到东北季风波浪般运及堆积作用，于是，在老梅附近形成海岸沙丘，而介于海滩与海水间，却产生一种特殊的石槽景观。这礁石是火山岩，适合海藻类附着生长。海藻死去后，残骸应化成一层薄薄的石灰质，新的藻类就在这层石灰质上继续附着生长，如此一生一死不停的循环，终于堆叠出这美丽的藻礁。老梅绿石槽曾被 CNN 票选为台湾8大秘境之一，鲜艳的绿藻与蔚蓝海相互映衬。石槽是因为海藻生长所造成的天然景致，近年受到暖冬效应与人为践踏，面临生存的危机。绿石槽非常的滑溜，容易滑倒受伤，切勿踩踏石槽，破坏生长环境，建议尽量在沙滩处欣赏，让珍贵的绿石槽可以永续生存。每年2到5月，在北海岸形成了一片梦幻的绿光风情，不仅吸引爱好摄影人士驻足拍摄动人瞬间，也是网红 IG 打卡、新人婚纱外拍人气朝圣必访景点。
石门风筝公园建于民国95年，西苑2006年，占地约6公顷，是全台第一座风筝公园，也是国际风筝竞赛的场地，每年约在9月底、10月举办。石花洞的原料为石花菜，俗称海燕窝。石花菜是一种生长于潮间带的红枣，每年5至7月为盛产期。刚收的石花菜腥味较重，必须经过7洗7晒的工序，洗去杂质、盐分及腥味，再经熬煮即成为降火健康饮品。石花洞、石门洞五龙宫供奉无极混元祖师及玄玄上人为主神，法师宫庙名为三教教主元始天尊恩主、灵宝天尊恩主、太上老公君恩主、王老贤师恩主、西方教主南无阿弥陀佛恩主、5位大圣人恩主，于民国58盛世赐号五龙宫。石门拱桥是石门洞的地标之一，可以走过拱桥到达前方的礁石，感受被海环绕的氛围。但风浪较大时，海浪会打上拱桥，行走时需要先评估自身安全。石门洞是天然的海蚀洞，是百千万年受潮汐长期侵蚀而凹陷而形成的洞穴。石门洞最初位于海平面下，后来因地壳逐渐上升而隆起至陆地上，而成为一地之七境。石门粽起源于18王公庙，早期相传祭拜油饭更灵验，而后为了方便携带而发展出肉粽。在游客口碑宣传下，店家招牌林立且各具独特风味。而石门粽大多都是用炒过的糯米包入内馅，刚蒸好的肉粽散发独特的香气。18王公庙源自清乾隆年间，17名移民乘船发生海难，以致英勇救主的一犬一殉难，人狗失手漂流至附近海岸，乡民泯而葬之，墓地本质只是无名的同归所或有阴公墓。本区就称为金包里，是凯达格兰族之金包里社名。又因为大屯山特产硫磺矿，古籍中多以硫之地形容金包里一地。1920年，大正9年，金包里改称金山庄，光复后按原区域改设金山乡，隶属于台北县。位于台2线39公里处的中角湾，有着湾口内澳的沙岸地形，加上四季北风，掀起一波波漂亮的超高浪花，为北海岸最知名的冲浪天堂。原本是黄港半岛的末端，
由于早年该地地盘上升，加上海水不断激烈的侵蚀，使其与半岛分隔。隆起的礁石经过长时间的海浪侵蚀，下方的海蚀洞逐渐贯穿成海甲，形成类似石门的海拱。后来海拱顶部崩塌，形成险礁，就是海蚀柱地形。石柱沿基相连，水面上分歧为双屿，外形宛如一对烛台，所以被称为烛台双屿。途中行经金山清水农地，一探自然生态友善田园的小鹤基地及牡丹莲花盛开绽放的树大之美，感受独特不凡的金山景致。金山牡丹莲花期约在每年的6月中旬至8月。黄兴大桥因道路笔直又长，高低起伏道路被当地民众称为波浪大道。黄兴路是金山最活泼的道路，特有坡度，犹如跳舞一般，更是万金石马拉松的重点路段之一。金山温泉健身馆也属于救国团金山青年活动中心。黄冈公共浴室源泉涌出时为透明无色的泉质，铁泉，泉中的铁离子经接触空气氧化后成金褐色泉质，此泉质在日本有黄金之汤的美誉。陪伴台湾人走过63年的救国团金山青年活动中心于2023年6月30日结束营业。狮头山三面临海，山之西侧临黄港渔港，东面为水尾渔港，北侧的狮尾突出于海面。日据时代的旧金山总督温泉就是位于水尾渔港，经整修恢复旧观后，已对外开放，成为金山著名的温泉景点之一。日昭和13年1938 5月，由当时台湾总督府台北州拨款3万日元动工兴建，并于日昭和14年1939 9月竣工，完工后曾风光一时。这里属于稀有的海底温泉，水源是来自万里区的弱酸性硫磺泉，俗称白黄泉，含有丰富的矿物质，又因紧邻海岸，温泉在形成的同时渗透到深层洁净的海水，因而水中有着淡淡咸味。现在的金宝里老街其实已看不到太多老房子，庙口附近的老房子都已翻成水泥楼房。金山二王爷碾扛自己行。广安宫庙口前是最具人气的金山鸭肉摊，自助式的端菜文化更形成本地特殊的景观。金宝里慈护宫